注意，请不要对公园内的麻雀、鸽子、鸭子等野生鸟类以及水池中的鲤鱼、乌龟等进行喂食，乱投饵料会破坏生态系统。为了维护良好的自然环境，请各位游客理解和配合。
就不专业。Another fuck.
みたいな。そうそう、主婦が取る一回。今日26日から一応、風の次だけでも、風とあのね。